库尔德宁是哈萨克语横沟的意思，位于新疆伊犁州巩留县东南林区，是世界自然遗产地，国家级雪岭云山自然保护区，被评为中国最美的10大森林之首，最美的天山绿谷。库尔德宁青山环绕，溪水蜿蜒，山呈翠色，草如绿荫，远眺雪山，近览林海，冬暖夏凉，四季宜人，宛如世外桃源。伊犁草原都是处在东西走向的河谷地带，唯独库尔德宁是在一条南北走向的山间阔谷，长约14公里，最宽处约1公里，谷底平均海拔1500米。2023年中国西部摩旅途中，我来到了这里，下面开始我们的旅程吧。库尔德宁游客中心，现在景区下边在修停车场，来的游客算多。现在呢，开通了自驾游，车或摩托车是可以开到里边去的，所以呢，停车场呢，车看起来不多。库尔德宁景区入口，景区实行全线单向行驶。库尔德宁景区检票口，世界自然遗产地。库尔德宁中沟的终点，这里呢有马队，小朋友放暑假了，都来这里帮大人干活了。中沟往上走有一个栈道，爬上去有观光平台，往上走了。骑马上山的游客，这里天山云山特别多，很多云山都是上百年历史，非常粗。木栈道，修的还是非常好的，边上都是茂密的云山。这里有一块草坪，有一匹红色的马在悠闲地吃草。骑马上山的游客，2只小羊在吃草。狗在悠闲地看景色。哈萨克妇女，画面中间这个山峰就是伊犁的最高峰，对面的山坡上正在修民宿，很多小木屋。这里有一块草坪，视野比较开阔。
周围都被云山环抱。哈萨克族牧民的毡房，这里是他们的夏季牧场。天天和美景相伴。库尔德宁中沟步行栈道终点，观光平台，雪山、草原、云山林，一览无余。登高望远，美景一览无余。草原，远处的雪山，天山云山林，对面的山坡上正在建造房车露营营地，下面骑马的人群。白色的骏马，云山林林荫步道。很多上百年的树林的云山，非常粗。自然死亡的云山。母马和小马。哈萨克族老人，库尔德宁中沟和东沟之间的盘山路，这里搞了一个框框，很多人在这儿打卡拍照。库尔德宁东沟终点停车场，这里还有一个房车自驾营地。洗手间管理中心。景区草原开满了各种野花。东沟观景台步道，两边野花烂漫，还是很多高大的云山。
库尔德宁东沟观景台，山顶呢是牧场，山坡上是高大的云杉林。这上面呢，也是牧场，垃圾桶设施很齐全。这上面有些花正开得正旺，有些呢，已经凋谢了。草原上的各种野花。红的、黄的、紫的，还有粉的。天山的雪山融水，汇成了小溪。